前面就是鼓楼，鼓楼后边还一个钟楼，这个就是钟楼建的最北端。这条大街呢是天安门外大街，你看看从钟鼓楼过来，这儿就有一桥，这个桥叫万宁桥。原来老北京人啊都说这叫后门桥，叫了万宁桥。这万宁桥又是北京的第一座桥，它的桥底吧还是有看头的。来，我们先去看看那几个神兽，小萌萌的小神兽。这儿呢还有一个什么呀，大运河，一个文保牌，澄清上闸遗址。这个最早啊就是大运河的一个终点站吧，都在这儿，这个通过这河，然后都在这儿卸东西。啊，我们走进去再看一看。您看看这边哈，这个地点就是原来这个大运河终点的地方，从这里来卸东西。这个万宁桥为什么称为第一桥呢？您看这几个萌萌的神兽，哎，您先看看这个，然后再看看对面这个。您看看这个万宁桥上面这个桥，它这个砖和拱形门还是原始的。紧前面这点呢是它经过维修了，那个中间这一块呢等着还是保持原始的。您看经过风化以后，这个石头哈都有点变化了。这还有一个标识牌哈，这个中轴线就是从钟鼓楼开始，这就是万宁桥，在什刹海东岸南北跨越玉河水道之上。我现在就是走在这个中轴线上的北京第一桥，在这桥上。您看看这边是比较新，这是经过翻新的。您看看跟那边就不一样了，这边呢是没有翻新的。您瞅瞅，这个都有点开裂了。您再看看这一块，这就是处于风化了的，这个都有点给人一种沧桑感、斑驳感。走在这个万宁桥上，就等于走在这个中轴线的第一桥。你在这儿再看啊，这儿也有一个小神兽。您看看这个对面呢，也有一个小神兽。这几个神兽呢，就是那个第一桥万宁桥上的萌萌的小神兽。